什么？我见到了柯南作者青山刚昌。现在我们来到鸟取柯南机场，本次我们的任务是寻找柯南作者青山刚昌。本来呢，这个机场就叫做鸟取机场，但是随着柯南的影响力越来越大，到了2015年，这个机场正式改名为鸟取沙丘柯南机场。我们进来啦，旁边有一个这个机场整体的一个地图。一进鸟取机场，我们就能看到了青山刚昌的亲笔签名，以及穿着空姐制服的小兰和穿着空少制服的柯南。而这时候，我们顺势往抬头一看，还能看到怪盗基德。开到 Kido 什么？门口还有阿笠博士的7大发明，但是这7大发明中只有4个是有实体的。这个是柯南的追踪眼镜、蝴蝶结变声器。考一下大家，毛利小五郎的声音是蝴蝶结变声器的第几号？欢迎在弹幕上告诉我。脚力增强鞋，哇，还有一个滑板，我记得这个滑板好像已经被某个 UP 主给制作出来了，太阳能滑板。另外3个麻醉针手表、侦探徽章和背带裤，这里是没有的。要不要我把我的收藏放在里面一下？喂，我是黑衣女郎。这里有一幅巨大的柯南3D 画，而且它定期会更换。这期的主题是少年侦探团，它有2个拍照点，第一个是在河边，你可以站着拍照；然后第二个是在蟹钳上面，你可以坐下来拍照，是最有3D 感觉的2个点位。然后旁边这边放了很多每个按键的手法，然后我觉得这里面最牛的。应该就是这个，这个是一个机关房，出自漫画487话《闪现魔术》。你打开，乍一看是一个笔直的通道，但你顺着走进去，哎，是一面镜子。然后当时是把尸体藏在了这个后面，如果这个镜子可以动的话，一瞬之间，这个镜子从这边移到了这边，尸体就消失了。刚才那个机关在柯南小镇是有迷你版，但是这一个柯南小镇是没有的。而且这一集是我印象非常深的一集 ，TV 764集。服务频次与吸血鬼公馆。来，先让我们走进这个房间。乍看之下，这个镜子上是没有人的，但是只要我是伏特加，人影又消失了。镜子后面在合影的时候会突然出现一个人影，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手法，我觉得能复刻出来非常的牛。机场这个储物柜啊，上面的图案也非常标志，上面是每一个人的一个物品，然后他要考你啊，丢掉这个东西的人是谁。这个我觉得非常明显啊，足球应该就是柯南。咚，我猜这个应该是步美。果然，空手道的毛巾当然就是毛利兰。再往旁边，哎，这个是大阪黑鸡服务频次的帽子。哇，手铐啊！天哪，谁这么尺度这么大？我第一反应应该是上面是服部，所以下面应该是服部的女朋友荷叶，猜对不对啊？哇，这不对，这是佐藤警官。看来这个就是想的简单点，不是指荷叶跟平次的那个小时候绑在一起的手铐。现在难度上来了，这是件衣服还是什么？看不出来。给大家5秒钟时间啊，猜下这个物品是谁的。欢迎大家打在弹幕上，5、4、3、2、1，揭晓答案。哇，工藤新一，这是工藤新一的什么东西啊？西装。我对这个画的不是很明显，这个很简单，木木警官。然后怪盗基德，香烟啊，这里面能抽香烟的人物也没几个。毛利口不浪，还有最后一个，这本书叫什么 ？Matt Brown。我总觉得要么是灰原哀，要么是阿笠博士。哇，工藤优作，哦，我知道了，《暗夜男爵》是工藤新一的爸爸，他的代表作。鸟取场的大厅里面有很多介绍鸟取最著名的景点，像这个是鸟取的沙之美术馆。每个景点旁边呢有放一个柯南单行本封面上抠下来的柯南的立牌，然后我能看到我上次去的青山刚昌的故乡纪念馆是阿笠博士的小黄车。这个柯南立牌我之前有把它做过封面。我们来的1月1号大头贴是不工作的，然后反过来这个侦探社也关门，看来毛利小五郎1月1号也是休息的。但不知道这个侦探社里面是干什么的，真有人找人家过来办案子啊！这个机场的侦探社。鸟取机场除了侦探事务所之外，还有波洛咖啡厅。让我们来看咖啡厅里都有谁。哎，那不是我同事吗？哎，首先是旁边有一位毛利小五郎正在喝咖啡，以及毛利小五郎的大弟子波本安石头，一个人要打
4分钟，堪称打工皇帝。菠萝咖啡厅还有各大声优的签名。来看左边第一个是工藤新一和怪盗基德的配音演员山口胜平、山口树的签名。然后旁边的第二个是青山刚昌的前妻高山南女士，也是江户川柯南的配音。毛利兰、毛利小五郎、小山丽。这第二排的第一个是铃木原子，中间这个是菠萝咖啡厅的服务员，也是刚才的雕像安室透的。哎，安室透不要转那么快，我们停一下。这个应该是安室透上一任的声优的配音，谷谷彻2018年留下来的。但现在其实安室透配音已经换成了曹伟毅。当你往机场的2楼走，这个时候你只要一回头，哇，是赤井秀一。2楼的入口处是绯色的领域，戴着针织帽的那个男人。哎，我觉得比较搞笑的点是啊，赤井秀一他的正下方刚好是安室透所在的位置。1楼是巨大的柯南3D 画，下面看一下2楼。这边更多就是单张画。这今年马上1月3号要被复刻的水族馆杀人事件清水寺，我之前也去过。今年剧场版将会出现的松田正平，他跟佐藤离得这么近，高木离佐藤都要稍微远一点。我总觉得在这面墙上应该可能会有柯南的终极大 BOSS。觉得福沙会是柯南最终大 BOSS 的，欢迎扣1；觉得不是的扣2。哦，赤井悟武，今年希望能看到赤井悟武的故事，我的大哥秦九，以及我们酒厂的几大悍将。但最下面有我的本体伏特加。这两个挺有意思。有人知道这个表情出自于哪一话吗？C 厂的儿童乐园，它的标题是米花保育院，是青山最喜欢的那个故事，樱花般的回忆。想不到鸟取上还有第3层，这边标志一个新兰的剪影，上面看看啊，不会是情侣的私密空间吧？所有新兰的回忆啊，当然也不只有新兰，还有很多其他的 CP。那能上这面的 CP 墙的都是青山官方认证的。也不是啊，为什么毛利和服部静华放在一起啊？上来给我来个猝不及防，其他的都很正常，服部和叶啊、原子金吉真啊，包括佐藤和高木，一个都比一个正常。然后这是伦敦大本钟的告白，只有这一幅我不理解啊，为什么这一幅会在这面墙上？毛利初见服部静华，青山这个癖好啊，一言难尽。我们来的1月1号，因为雨雪天气，这个3楼室外是不开的，但是能从这个门里面啊。往前看，你看到最终的点其实是新一和小兰黑衣骑士。这下雪天啊，也别有一番风味。在这个雪下，能看到黑衣骑士、新兰再次相遇。愿大家都有一天可以和自己心爱的人在这里创造心爱的回忆。2025年是鸟取沙丘柯南机场，等于它改名的10周年。但是今天已经是2026年的1月1号了，所以这已经是去年发生的事情了。现在我们来到了鸟取火车站，这集出自 TV 855集《鸟取沙丘神秘之旅》，这里也是作者青山刚昌的故乡。现在让我们出发去柯南小镇。今天是2026年的1月2号，每年的1月3号，柯南作者青山刚昌都会回到柯南小镇来举行他的粉丝对话日。而往往的前一天的1月2号，他每年都会送自己的亲笔签名画到柯南小镇的各个商店。我们来看看今天有没有机会偶遇他。首先，我们先花1分钟时间带大家看完柯南小镇。关于柯南小镇详细的攻略，欢迎看我去年4月发的视频。雪里，我终于找到了我的大哥秦九，以及我的本尊伏特加。这个点是我上次没有拍到的2尊雕塑。距离我和我大哥不远的是第1集中刚被敲晕的变小的名侦探。柯南小镇拥有2家比较著名的柯南餐厅。一家是外面是工藤新一家，其实里面是安室透的菠萝咖啡厅，另一家就是这里。然后上次因为我们吃过菠萝，所以这次才吃新的一家柯南餐厅。先来尝一下这个，这个好喝的。这里面它是有那种桃子的果粒，就哪怕在冬天，因为室内温度还挺高，你喝一下非常的清爽，能吃到果粒，真果粒，不是广告。是这里的蛋包饭，它给了我一个小哀的图案。好，我这旁边是一个变大的质保，应该是列车篇的前一集。观众先吃，看一下里面，夹层是非常丰富的，应该都是茄汁，还行吧，中规中矩。就是日本的菜都比较偏咸。下面我们来吃一下名侦探柯南甜甜圈，上面是巧克力，里面没什么，主要还是外面这一层。喜欢吃甜食的推荐这个，这我觉得比咖喱好吃。
怪盗基德的布丁，这个图案你是可以自己选的。布丁味道有点淡，现在吃了这道菜，我会推荐这个甜甜圈及手打桃子。这就是千山刚昌去年1月2号在这家店亲自在这边画的前年的今天。在走出柯南餐厅时，我们觉得见千山刚昌可能已经没有希望了，因为暴雪的天气。很有意境感啊！雪中的柯南大桥，暴雪山庄世界。能看到这是历年送来的签名画，今年2026年的还没有送过来。暴雪中吃西瓜的柯南。就当我们觉得一切都没有希望之时，一辆小黄车开过，青山刚昌他来了。我在人群中看到了刚从工藤新一的家走出来的青山老师，他微笑着，还要和我击掌。随后，他果不其然地走进了我们刚才吃饭的餐厅送画。在等待了青山老师在店里的送画时间后，很快我就与青山老师2次相见了。当时青山老师离我只有0.5米，1/10炷香后，是我当天唯一和他的同框机会。谢谢。青山刚昌，青山刚昌。这趟旅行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见到青山老师，目的已经达到了。我觉得我当了6年的柯南 UP 主，今年是第7年，这是我职业生涯最激动的时刻，我也应该当面见一次青山老师。其实最初在人群中见到青山老师的第一面的时候，没有被摄像机拍到，他还被我伏特加造型吓了一跳。这次只是同框，但我许下心愿，希望有朝一日，我希望能当面采访青山老师。我是 UP 主优黑沃科。在等待的时候，还碰到了背青山痛包的粉丝。新鲜出炉的2026年的1月2号，千山刚昌亲笔签名。现在我在小兰和原子当中，在暴风雪的天气下，帽子要飞走了啊！这个雕塑是2025年刚建的，所以我上一次来还没有。看我们都穿着蓝色衣服，我们是帝丹高中的，我是伏特加，耶！刚才福福头上还有雪，现在雪化。我背后正在行驶的是柯南列车，而我这次来柯南小镇买了一个柯南的杯子，我会在我的所有粉丝里面抽一位，送出这个柯南的杯子。2次元探店第21期，今天我们来到暴风雪的鸟取，找到了青山刚昌。如果大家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的话，欢迎长按点赞按钮，一键3连，收藏本期节目，祝点赞各位一夜暴富。我是伏特加，咱们下期再见。在去年视频的结尾跟大家说了如何从大阪当天往返柯南小镇，本期视频给大家普及如何从东京往返柯南小镇。这条线路也是每年千山刚昌去柯南小镇的路线。首先需要买从东京去鸟取的机票。需要注意的是，东京有2个机场，分别是成田机场和羽田机场。去鸟取的只有羽田机场。羽田机场本身是个离东京市中心非常近的机场。东京到鸟取的直机可以直接在这个自动机上办。当你取完了你的机票后，你可以来这里办自助的行李托运。这样我的行李就被拖走了。凭证，全自助。现在要从东京飞鸟取，只有羽田机场可以飞，一天应该是4班左右。抵达鸟取的时候，屏幕上可以看到飞机下方摄像头拍到的景象。鸟取机场每天也只有东京飞来的这5趟航班。在下机场，一出飞机你就能看到各种各样的壁画。黄昏别馆，出口也标的柯南。鸟取柯南机场。抵达鸟取机场后，可以直接在机场自动售票机上买柯南大巴票，可以从鸟取机场直接坐到鸟取站，票价是480日元，也就是21块钱。刚才买的票就可以坐这个柯南大巴到鸟取站。B 站上有一个很著名的视频，叫做鸟取空港大巴爆炸事件。480日元一张票。看一下啊，1月1号暴雪的鸟取中的柯南大巴，适合拍一期。我们选择在鸟取站附近的酒店住了1天，然后提前去鸟取站买了第2天从鸟取站往返柯南站的票。在鸟取站的自动售票机上，可以去买从鸟取到柯南小镇的车票。这里是有简体中文的，你应该是可以直接去搜这个位置。这是本站是鸟取。柯南站在机器上是游良站。直接搜 YURA 找游良站，不是今天，我们要买的是明天1月2号的时刻，你可以自己找一下。我会希望是在一大早，我先说个8.05，看一下出发，你可以搜一下。这里还会有不同的方案，然后这个应该类似于之前我做的超级白兔号，它会贵一些，这个相对于就便宜一些。然后能看到这个中间可能还要换一辆车。
这个它就不用换车了。包括这个票，你看只要860日元，这个要2300，我应该只要做这个1个小时27分钟的选择去程去买一下。往返票，确认。 往返票价是1720日元，也就是76块钱。在鸟取消费，支付宝、微信支付普及的并不多，建议大家多准备些现金。买好车票和硬币。看一下，一张是从鸟取到游良，游良站就是柯南站，另外一个是游良回鸟取。它这个上面就没有时间了，没有时间代表返程的车都可以坐。这个是你的证书，一共3张。鸟取站往返柯南站基本是1小时会发1辆车，车程在1个半小时左右。76块的票价，中途是不用下车的，直接从鸟取坐到柯南小镇。作为参考，我们这次坐的是8.05从鸟取发车到游良的车。鸟取是穿山甲车站。 我们是要去这个中间的米子方向，8.05开的车，3号、4号，3号站。柯南站到啦！我又回来了，我伏特加又回来了。这是上次没有拍到的，它站台里面还有很多不同的柯南。返程是5.08发车，从游良返回鸟取的车。再见啦，柯南小镇，短期内应该不会再来了。 还是跟上次一样，坐这班车回鸟取。另外就是，如果你想坐柯南皮肤的列车，那你就得买超级白兔号列车。可以去某书上查一下，每天超级白兔号柯南皮肤列车的运行时间，大约每天往返会有1到2班。区别是，如果你要坐柯南皮肤的超级白兔号列车，你需要从鸟取站坐到仓吉站下车，再从仓吉站买票坐到游良站。详情可以参考我去年视频结尾。超级白兔号是有指定座位的，类似于国内的高铁，而普通列车上车是随便坐的，更像公交。试一下，嘿，果然只要塞1张就行。成功的从穿山甲出来了。4. 返回鸟取站后，你可以选择从鸟取机场再坐飞机回到东京，也可以选择从鸟取站坐超级白兔号去往大阪。我这次是从鸟取站坐超级白兔号到神户停留了1天。我身后呢就是明石海峡大桥，是世界第2长的悬索桥，它出现在剧场版《天空的御暖城》的结尾。当时柯南释放了一个巨大的足球，把犯人卡着掉进了海里。 自从神户坐超级白兔号的柯南皮肤列车到了大阪，柯南列车。车内也是有不同的装饰。参考价格：鸟取站坐超级白兔号到神户站是6220日元，也就是277块钱；从神户站坐超级白兔号到大阪站是2110日元，也就是94块钱。总结就是，如果你在靠近东京的关东地区，需要从东京坐飞机到鸟取，再坐火车去柯南小镇；如果在靠近大阪的关西地区，可以直接坐火车去柯南小镇。现在来到大阪的 KD Land。 柯南的限定店一直是到2月5号，能看到这是今年还没有上映的《高速公路堕天使》剧场版的所有出场人物，也算是提前能跟今年剧场版的人物立牌合影。不过有很多东西卖的还是去年的独眼的残像的纪念品。这个我倒是在国内没有看过，很有特色的一个商品，怪盗基德的小帽子。这个比较适合拿回去当我的牙刷杯，这款还挺好看的，一共有10种，希望能拆个松田正平吧。 这就随机选一个，感觉这个每一个都挺好看的。拆到，然后就从我动态抽给粉丝。来给大家拆一下这个吧唧，回国之后看能拆到什么人物。哦，阿开秀一子，这个我也会通过我的动态送给粉丝的。